我们在一起吧。习惯华丽代词，我懂怕受伤害的防卫姿势。你从不说爱这个字，都用泪水表示。桀骜狂想的王子，看尽冷眼排斥。说凡人不懂得坚持，往往更有价值。有没有搞错啊？我明明是订两张单人床啊，怎么现在怎么办啊？今天房间都客满了耶。不然你睡床上，我打地铺。可是地板很硬哎。哎，我怎么可以让你睡地板？我是男生呢。那我去打地铺。我马上起来。好。对不起哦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没关系啊，你早点睡了。哦，好，那我先睡了，晚安。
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但如这个谎言可以让你幸福，我愿意永远、永远都只当你一个人的小鹿。来玩个选择题好了，题目有两个，但是答案只会有一个。是我还是陈亮亮？可是我不能再喜欢你。只有你可以带给奇异快乐。我可以跟你保证，我不会再让亮亮受伤。我对亮亮绝对是认真的。飘雪的回忆，回避是用来保护自己。当坚强变无情，再变距离，我的眼泪和微笑同时结冰，再也不行。甜美的爱情再诠释了爱的宿命，你的浪漫热情傻到不行，但却拉我走上了奇妙旅行。挡不住的太阳，不管我抵抗。你不要说话，我帮你回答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紧紧抓住你的手，不会放手。晚安。佳宇，
你跟 Jerry 的事情，他全部都告诉我。你离开不是为了奇异，是为了你自己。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要回来，我只知道奇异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一点都不开心。你以为把奇异骗回你身边就可以得到幸福吗？你怎么讲这种话？是你挡在我跟小玉的中间，是你把我的幸福抢走，是你。我没有抢走你的幸福，我只是紧紧抓住我的幸福而已。我一点也不害怕，我也不会犹豫，因为我爱他，所以绝对绝对不会输给你。渴望谁懂我的冷，苦等于害怕。到此为止，我的答案从来就只有陈亮亮一个。太阳不管我抵抗，洒在我胸口最暗的地方。你没事吧？逼我把阴影都释放，慢慢把心解冻之后，又能梦想。哪来的勇气啊？那我们两个是不是该好好来庆祝庆祝这个令人值得纪念的里程碑？哎呦，啊、不要闹了！好。这样你就会永远记得我了。什么啦？痛过之后总会记得更清楚嘛。什么意思？就像我们感情一样啊，在经历了你爸还有我妈的阻碍之后，现在终于没有人会反对我们了。苦尽甘来不是更美好吗？希望以后的日子都能像现在一样牵着你的手不放。就算你走散了，也会永远记得这个咬痕。嗯，真的是很不懂得浪漫。我看你应该是找理由想要咬我吧？没有，好不好？没有。对，我跟你说件事情。啊！当然咬耳朵的啦。过了。好冷。嗯，会冷啊。因为谁叫你刚才咬我手啊？你活该！我还我！而且你都是我的口红，好好。太浪漫了，我觉得我们好像在拍韩剧。不过应该是演野蛮女友之类的。你也知道。啊，我手机响了。啊。帮我拿一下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就像是在燃烧的火堆，炽热的火焰如同盛开的玫瑰，不管白的黑夜继续的沉醉，整个世界弥漫薄荷般的气味，耳边你的呢喃不停吹，所有孤单
那我们应该要赶快把这个好消息告诉我们的父母。既然你那么喜欢他，他人又那么好，你干嘛不敢回他说？因为像有一个人比他更好啊。这个人哦，你机车又爱闹别扭，有时候比小学生还要幼稚，身上这样那样的缺点一大堆。可是他虽然缺点很多，却有一颗很善良的心，对妈妈又孝顺，对自己喜欢的甜点又执着，在感情上面笨笨的有点挫，可是又可以让人家感受到一片真心，所以我真的很喜欢他。真的那么喜欢？真的那么喜欢。那你会这么喜欢那个人，是不是因为他换了颗心脏的关系？当然不是啊，不过你喜欢我也是这个原因啊。我喜欢你是因为你是你。是不是因为上次印章盖太久失去效力，所以你今天才问这些问题啊？我听说好像把印章盖在这里，效力会更久。哎，想得美。坐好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件事情我也要跟你澄清一下。什么事？说到肌肉，我其实也有，我也觉得不输给那个 Marco 啊。啊？不相信啊？来洗澡给你干嘛？证明给你看啊！不用了啦，不用。免费的幸福不吃啊！秦少天，我喜欢你。心里面以后想逃也逃不掉了。希望我是个怎样的老婆啊？我觉得能够得到爷爷和大家的祝福，娶到你我就已经很开心很满足。你呢？你希望我是一个怎么样的老公？我希望我做的菜你都好喜欢吧。但如果难吃怎么办？
哪会难吃啊？好啦，以后你做的菜不管多难吃，我都会把它统统吃光光。不行啦，一定要讲一个。讲一个。我希望我每天早上醒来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是看到你的笑。爱你，永远永远的爱你。再见的时候，不可以掉眼泪，不可以难过。除非你答应我，以后不要再哭。不管发生任何事情，你都会放心的把自己交给我。你先答应我，不可以难过。我不可能会答应你，你也绝对不可以把我扔下，自己一个人就先离开。说好答应我不要再哭了吗？天星星在我眼里。穿这件睡衣，好漂亮。